好，我们来看一张 RTX2070的显卡。这个卡主说是在使用过程中突然吱的一声，然后就冒烟了，那就电源就断电，它就启动不了了。然后还闻到了有烧焦的味道。显卡冒烟也是比较常见的故障啊。那我们测一下是哪里短路了。首先测一下金手指12伏这边有400多，金手指没有短路啊。然后测一下外接供电这里，这里没有短。这个8 pin 的12伏供电已经短路了。短路这个12伏短路也是很常见的，那我们把它拆出来看一下里面什么情况。好，显卡已经拆出来了，目测没有明显烧焦的地方啊，但是他说能闻到烧焦的味道，但是我看了一圈也没有明显烧焦的。也有可能是他闻到别人烤鸡的味道吧。啊，我们现在测一下是哪里短路。好，现在给它加个 1.5 伏的电压，现在电流跑到了4安左右，还是比较大的一个电流了。我们用热成像看一下是哪里发热。这里是核心的，核心发热是正常的，因为它12伏短路嘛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复合 MOS 管，这里有一个亮点啊，我们用手指指一下这个点，也就是现在我手指的位置啊。1、2、3、4，倒数第4颗的复合 MOS 管应该是这个短路引起的。我们把这个拆下来。好，这个复合 MOS 管已经拆掉了，我们再测量一下还有没有短路。还是短路啊。但是短路有点轻微了，我们测一下这边的后级，后级也是完全短路啊，因为它从这边经过一个隔离开关，然后再经过后级，还是有短路啊。好，现在电流跑到了4安了，上热成像，看到没有？热成像这一点啊，我们用手指指过去看一下。这点呢，指到了，我们指到了一个胆电容啊，这个胆电容也短路了，怎么那么多地方短路呢？还是要再把这个胆电容给拆下来。好，现在胆电容已经拆掉了，我们再测量一下后级啊，短不短路啊？后级现在有400多的阻值啊，已经不短了。我们测量一下前级，前级还是只有10几的阻值啊，前级还是短路啊。那看来还是得再烧一次机啊，在前期这边烧机看一下是哪里发热。好，现在这个 MOS 管也拆下来了，我们再量一下还短不短路啊？好，现在阻值已经恢复到450左右了，那现在都不短了，短路了3个地方啊，1、2、3，所以我现在严重怀疑是它的电源炸了，所以我有理由怀疑是它的电源炸了，因为正常来说不会同时坏掉2个 MOS 管的，有一个原因就是它的电源炸了，然后大电流进来，然后导致烧了 MOS 管，是有这个可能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再找2个好的 MOS 管把它给补上去。好，这个2个 MOS 管我们已经把它补上去了，我们现在再测量一下它还短不短路。测一下这里，好，这里已经有400多的阻值没有短路啊，这边也有400多，这边也是400多。现在这个卡已经不短路了，我们现在上电看一下电压有没有出来。好，我们现在上电测量一下电压，这边是 1.8 伏，这边是核心供电 0.8 伏，显存供电 1.3 伏，
衣服也有了。好，那现在就卡了供电都全了，然后我们再用示波器查一下核心供电的波形。好，来看一下核心供电的波形全不全？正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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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正常。好，现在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路的核心供电的波形都正常了，那我们直接上机测试。好，现在风扇已经装好了，我们上机测试啊。开机，风扇呜的转起来了。好 ，B299。好，屏幕已经成功点亮，我们等它进系统看一下。好，现在显卡已经成功进入系统，并且驱动已经打上了，现在参数都正常了。好，现在甜甜圈稳定温度在64度左右啊，没有出现异常。3D Mark 跑分通过了98.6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的显卡有任何的疑难杂症，可以私信我。